嗨，你好，欢迎光临 Bobby Brown。今天的好物影片要来介绍的就是 Bobby Brown。那看看我身上的制服就知道，我今天是假一日鬼节。对，今天影片会介绍他们家我心中的 Top 5。那一样，这个影片呢，就是是一个串联，所以你们呢也可以去看看 Mac 还有汤，他们都有介绍自己的专柜好物影片。对，别忘了要去看。那我自己呢，就是上一支是 Mac 嘛，对不对？所以你们也要记得。要去看，好不好？除了我自己的 Top 5之外呢，今天一样会请彩妆师向我推荐，就是他们家的冷门但是好用的产品。所以如果你对这影片有兴趣的话，就继续看下去吧。好的，第一样就要来介绍我的万年爱用粉底，就是这一罐冬虫夏草粉底。那这个呢，其实它算是改版有一两次了，因为我记得我一开始用它的时候，它还是滴管的设计，所以你就知道我用这罐粉底到底有用多久，应该有至少五六年了吧。然后它一直都有在进化跟进步，所以我觉得算是一个对于我这个敏感干肌来讲非常非常好用的一个粉底。因为第一个它保湿度非常的足够，所以我不用担心说啊我上上去会浮粉或什么的。然后第二个是我觉得它的遮瑕度也还不错，像我今天就是用这个粉底，然后会示范给大家看上半脸，可以看出那个两边脸的差异。第三个呢，是我觉得它的光泽度也非常的高，如果你在找一个就是你想要非常有光泽非常透亮的那种肌肤的感觉的粉底的话，我个人是非常推荐这个粉底液的。 By the way， 我用的色号是 Warm Ivory。 如果你跟我肤色差不多的话，可以跟我拿一样的色号。第二样我想要推荐的就是他们家的这个遮瑕，它算是跟冬虫夏草粉底液就是同一个系列的。那这个遮瑕我觉得属于是我越用越爱用的类型，因为我一开始用的时候就觉得哦就是蛮遮的这样，可是没想到就是持续使用之后就发现其实它真的非常不错。第一个原因是因为我觉得它的保湿度够，然后我如果上在眼下的话基本上完全不会卡纹，所以我有时候就算皮肤比较干状态比较不好的时候用这个遮瑕呢也不会有太大的问题。然后再来就是我用的那个色号是 Warm Ivory， 对，这个发音稍微的难念。然后它是有一点带粉调的肤色，然后它就可以很好的去校正我有点带绿色血管的黑眼圈，所以我后来就是觉得这个东西非常非常的方便，我只要用这一支基本上就可以把我的黑眼圈遮掉大概八九成，我就不需要再用另外的遮瑕去遮了。我后来就非常非常爱用它，尤其是你眼下比较干的人类们，真的买这支不会后悔。再下来我要推荐的是这个极致钻石眼影，尤其我想要推荐这个色号就是 Moonstone。 如果你的预算只够买一颗的话，就是拜托买它带走它。这一颗的光泽非常的细致，而且它的亮片呢就是有一种像真的像钻石一样的那种感觉。尤其我觉得这个颜色呢，它就是跟什么颜色的眼妆都可以非常搭，就是今天不管你要画那种比较粉色系的眼影啊，或者是比较大地色系的眼影，甚至是比较偏冷色调的眼影，我觉得你最后用这一颗眼影去做打亮的点缀都是没有问题的。而且它的粉相对其他的比较亮片的眼影，我觉得是不太会飞的，就是有一些亮片眼影你用起来然后会这边会有一些落粉，就我觉得那样子的眼影No 不 OK， 但是这个用起来呢，我觉得是没有这个困扰的，就是它完全不会落粉在你的脸颊上，就表示它粘着度真的非常的高，然后它的亮片就是非常非常非常的漂亮，真漂亮，好不好？就是如果你只有一个颜色的预算，买 Moonstone 不会后悔。再来要跟大家推荐的呢，就是我现在嘴巴上的这个唇色，他们的亲吻唇露，你可以看到它也出了非常多的色号。那我个人推荐的呢，就是我现在嘴巴上擦的这个颜色，它叫做 Smoothie Mood， 因为它是一个带紫调的莓果粉色，
所以我觉得在黄种人的皮肤上面呢，其实蛮提升气色的，因为大家都知道紫色跟黄色是相对色嘛，所以有时候擦这种带一点紫调的粉色呢，其实会让你的皮肤显得更加的白。那这个算是光泽型的唇釉，可是我觉得它不会像一般唇蜜或是比较偏光泽型的唇彩，它可能一吃东西就会完全掉光光，我觉得它吃东西之后还是会有一些颜色残留在嘴巴上面，所以这算是对我而言蛮优秀的一点，因为我就毕竟迷唇姐要常保那个嘴唇的漂亮，所以呢我自己是非常推荐他们家这个唇彩的产品。 OK， 最后一样我要来推荐的是沁透茉莉净妆油。这个东西呢，它其实有在我这个月份，应该是这个月份吧，这个月份的爱用品里面出现。我觉得它真的是卸妆卸得非常干净的一个卸妆油，因为如果你们有看我之前的影片，应该知道说其实我平常是不太用油类卸妆的人，因为我怕会长痘痘或者是说对我的肌肤负担太大。然后我之前是因为我先用它试了一两次之后发现不会长痘痘，然后也不会有过敏的问题，因为尤其我喜欢在可能今天妆化的比较浓一点的时候用卸妆油卸，妆卸得非常干净，皮肤也不会觉得干涩。 By the way， 你知道他们现在周年庆有什么吗？张加大版，加大版是从200ml变成400ml，所以非常非常非常的划算。好的，介绍完我本人的 Top 5之后，我要请我的好同事珍珍来。珍珍，你怎么没穿制服？制服是菜鸟才穿的。OK， 谢谢珍珍。我们要请珍珍呢，就是来为我们介绍 Bobbi Brown 冷门但是其实很好用的产品。好，没问题。那我们第一样是这个的话，是我们的保湿安瓶。那为什么会觉得它很好用呢？它是用在卸完妆洗完的第一个步骤，重点是它上上去是完全不会黏腻的。那有时候你擦保养品用到一定程度，可能会觉得皮肤会疲乏或没有感觉。那它因为它里面有大分子和小分子的玻尿酸，它会让你的皮肤好像每个洞毛孔的洞洞放了吸水海绵一样。你后面在擦后续的保养品的时候，它会非常好吸收。重点是它不会黏黏油油滑滑，超级好。因为刚刚珍珍帮我试用的时候，其实我就觉得它是一个算是很清爽，可是有立即保湿效果的那种保湿精华，所以我就是也蛮推荐，如果你是干肌的话，真的可以试试看这个安瓶。对，我非常的就是干肌，超好用。好，第二样呢，就是有点像是这个维他命 C 霜的一个好姐妹、好朋友，因为大家都比较熟悉这个维他命 C 霜嘛，也是热卖产品。是的。那其实还有另外一个爆水神霜。对，爆水神霜它的质地还蛮特别，它就是有点像那种希腊优格的质地。就是有点QQ 的，然后你上在脸上的时候呢，会立刻有一个水膜在脸上的感觉。那干性皮肤的女生一上上去会立即感到皮肤的那个滋润度是马上有的。你刚刚擦起来感觉怎样？我刚刚擦起来就是觉得我后续上底妆的话会变得比较服帖，然后就是它的保湿感跟刚刚的保湿精华比起来有点不太一样，就保湿精华是那种吸收很快，然后就是不会黏腻，然后这个是比较像是有一个在你脸上成膜的感觉。没错。对，然后它也不会太黏腻，然后也是我觉得就是干性肌肤的女生啊，或是混合中性女生都是还蛮 OK 的，推荐好姐妹给大家。好，第三样。好，这个蜜粉饼是我们很多主顾客的嗷嗷赏，就是大档啊，像那种母亲节啊、周年庆，大家都会来补货。但可能一般如果对我们品牌没有到很熟悉的人的话，可能不太知道这个东西。那这个蜜粉饼的话，它的质地非常非常的细，上在脸上的时候它不会有厚度，那它会立即让你的皮肤的油光马上变不见，那也不会太干。因为我觉得一般的顾客比较知道你们家的蜜粉饼，应该是那个六格，就是有亮粉的那个。对，没错。但是因为我今天使用这个蜜粉饼，我觉得它其实是有带有一点遮瑕度的，对不对？对，就是它其实上脸之后会修饰你的毛孔，然后也有一些基本的遮瑕。那我觉得皮肤好的人，好像其实如果打个底上这个也 OK， 就淡淡的，然后一点点的遮盖力这样子。对对对。对，所以我觉得这个很适合，就是你想要修饰你的毛孔的人，可以买这一款蜜粉。它有一个蜜粉布，所以你如果外出要补妆吸油的话，它也蛮方便的。对，不喜欢补起来太厚的话，就可以用这一块。第四样，再来的话是这个我们的防水的斜角眉笔。那这一款眉笔的话，就是
它上上去它是有点像那种斜角度，就像眉刷的那种设计。那你在画的时候它非常好画，有点乳霜的配方，所以你轻轻画颜色非常的显色。那重点是它有非常厉害的防汗防水，如果你是有运动的女生，做瑜伽健身，你在画这个带妆去，你一样是美美的，就是下课这样子。要美要美。对，而且这个之后还可以就是换它的笔芯，就很环保。它可以单买这个新的。对对对，第一次买一整支之后，你只要买它的笔芯就可以了，非常方便。这个产品真的算是蛮冷门的，因为我个人是比较不知道，但是他听说也是默默的卖很好的。对，就是我们其实这支比较没有那么长，就是打什么广告，但大家都是以就是用完觉得非常好用，回购率非常高。对，而且它有替换性的这一点，就是会很吸引回购，就觉得哦，我只要买新就好了。没错，可以试试看。第五样，刷刷。好，这个刷子是最新上市的。那先讲底妆刷子啊，它是有点像三角的。那刚帮他上的时候，就帮自己上的时候，就是他这一块非常容易泛红，这个他有这些角度刚好可以把他这一块的红啊立刻的遮起来，他这个轻轻上上去遮瑕力非常非常厉害，超级好用。那另外一支这一支叫做扇形打亮修容刷，那它可以当 highlight 也可以当腮红，那刚好它是这样有点扇形状，那它的毛也非常的扎实，所以你轻轻上的时候它的颜色是非常显色的，不需要花你太多的力气就可以把这个 highlight 的感觉做得非常淋漓尽致的感觉。因为我刚刚用这个底妆刷的时候，我觉得它的那个设计真的很符合脸型。对，就是它这样子直接推在这种边边角角的地方，因为通常如果是一般的那种刷子，就是还要这样拉开，然后就是在那边上，但这个就不用，它可以直接这样子就戳到我的鼻翼的那个深处地，所以我就觉得它真的是一个非常符合一般人脸型，然后可以很好的遮瑕的一个刷子，零死角，真的可以试试看。好，那么刚刚呢就是五样 Bobbi Brown 冷门但是非常好用的产品，所以我们就谢谢珍珍为我们的介绍。然后那个后来呢，珍珍可以去理论。拜拜。OK， 以上就是今天的 Bobbi Brown 好物推荐。那希望这个好物推荐呢，可以让你们在周年庆找到自己想要买的东西。然后呢，如果你对其他的品牌有兴趣的话，别忘记要去看 Make Tang 他们的影片，就一样有他们的爱用好物。然后记得订阅 Cindy 的频道，然后开启小铃铛，好不好？然后我是觉得周年庆很忙啦，你就是可以先行离开了，不好意思，我还要整理一下。那你在干嘛？我菜鸟在旁边那个巡柜啊，菜鸟在巡柜。好，就货到啦，货到了，就说珍珍货到了，去掌握哦，拜拜这样。我觉得他很开心哎、欸，你是真的很想来上班？我真的很不，我先讲吧，又一边觉得指使你，不好意思，又觉得这个角色扮演好玩。很有快感，对。好，那我就说谢谢珍珍。后面有人来探班，来探班。